台語字真趣味，鄉親啊，空卡橋，台語安尼寫空卡橋，因為兩邊物件的重量無平均倒去，也則是人失去平衡滑倒，台語講空卡橋。椅條若是坐高平，真的空卡橋。啊，迄隻椅啊，一腳長一腳短，若坐落去一定會空卡橋。甲想法超好正，若是當起平，念伊就空卡橋。伊啉酒醉，行路安尼偏，結果空卡橋跋一個真正力。伊雖然坐起了大位，但是能力無夠，是坐甲空卡橋倒台了。空卡橋的空，空弄，空弄一聲，壁倒放落來。地動搖甲真大個，空弄一聲，厝倒去了。閣來蹺蹺板，台語講空蹺板，空蹺板一邊拿起來，另外一邊就落去。啊，囡仔朋友耍空蹺板，耍甲真歡喜。今仔日的台語字空卡橋實在真趣味。